老爷姐妹们，我又带着巨大的猪头肉走来了。今天依旧是先把它的猪拱了，哎，猪鼻子眼给它吃出来。这大猪头肉。筷子有点钳不动，因为今天这个并不是特别的辣。太香了，姐妹们。这块可肥了，纯脂肪。没了，妈太爽了，还是大个头的糖醋，爽，拜拜。